孩子咳嗽好了之后，喉那里始终有一口痰，一直化不掉，很多家长很焦虑，问我该怎么办。其实从中医的角度出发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，脾胃功能不好，痰湿就化不掉，就会卡在喉间。这种一味的吃止咳化痰药已经没有太大意义了，一定要从健脾消食的思路去治疗。中医里面有个千古名方，就是二陈汤，它的组成就是陈皮、半夏、茯苓这三味组合在一起，可以有效的去除顽痰。对于那种久咳不愈、痰一直卡到喉咙的小朋友，效果非常明显。陈皮这一味药大家并不陌生，它可以健脾化湿、行气除痰。如果小朋友胃口不好，然后痰一直化不掉，舌苔比较厚腻的话，可以大家泡点陈皮水给小朋友喝。第二位就是半夏，半夏现在是以法半夏为主，药店都可以买得到的，家长不要用多了，法半夏一般用到1到2克就可以了。半夏可以除顽痰，尤其对于喉间、喉内的痰有个很好的去除效果。第三位就是茯苓，茯苓是健脾除湿、益气健脾的一味良药。如果小朋友比较瘦弱，脾胃比较虚弱，然后这个痰一直化不掉，大便又不好，胃口又不好，可以泡点茯苓水给小朋友喝。等这个痰化掉之后，脾胃功能好了之后，孩子咳嗽才能慢慢恢复，体质才会慢慢变好。